很多的病人来到我们的诊间，其实除了呼吸中止之外，最大的一个问题来自于枕边人的一个抱怨。枕边人会嫌患者打呼的声音太大声了。其实大家都很不好意思，而且会很难以启齿这样子的一个问题要怎么去解决。所以坊间有很多，比如说止鼾贴片啊，或是那个鼻子啊，它的一个活塞这样子，用这种方式想要去改善这个打呼的一个情况。我们呼吸的时候就是鼻腔把气流吸进去，那经过鼻腔，然后鼻咽、咽喉到气管，任何一个地方的稍微阻塞，就会产生一个打呼的情况。全部的阻塞的时候会有阻塞型的呼吸中止，部分阻塞的时候气流它可以通过，但是过得不是那么顺。那在经过我们的软组织的时候，它的一个震动，那个震动的声音就是打呼的声音。软组织的震动幅度越大，你的那个声音就会越大。打呼其实不是一个疾病，但是就是会造成一个阻塞型呼吸中止的一个原因这样子。在打呼的问题里面，然后我们要怎么去解决？主要有2种方式。第一种方式就是改善它结构的一个问题，可以用手术的方式来做处理。今天患者是因为鼻塞的问题，那他有鼻中隔弯曲，或者是过敏性鼻炎、肥厚性鼻炎的部分，我们可以用手术去做解决，让他的那个呼吸更顺畅。那如果他是软腭或者是舌根方面的一些阻塞，或者是扁桃腺比较大，那我们也可以用手术的方式，把他的软腭、扁桃腺或者是舌根的部分做一个切除或者是修饰，可以让他的空间变得更大，让打呼的声音变小。那假设说这些东西都有解决，或者是这些东西都不是问题的时候，也可以选择用正压呼吸器的方式。呼吸器的一个压力可以让我们的呼吸道可以撑开来，可以达到一个解放的一个效果，那也可以解决打呼的问题。